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个炸芋饺的做法。首先准备大约250克的芋头，把芋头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放入盘中，再把芋头放入蒸锅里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15分钟。接下来准备4个红葱头，把它切碎。再准备3瓣大蒜，切成蒜末。2个提前浸泡好的香菇，先把它切片，再把它切成香菇丁，全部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大约200克的肉碎备用。接下来大碗中加入35克的陈面粉，再加入50毫升的烧开水，边加入边搅拌，搅拌至像这样的粘稠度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芋头已经蒸好了，把芋头取出来，然后用叉子把它压碎，再把压碎的芋头放入大碗中，先把它搅拌均匀。然后加入少许的五香粉，一茶匙的盐，一勺白糖，少许的胡椒粉，一勺芝麻香油，再加入35克的牛油，然后用手把它抓拌均匀，让所有材料均匀的融合在一起，抓拌至像这样不粘手就可以了。先放一旁备用。热锅倒油，油热之后放入红葱头和蒜末爆香，然后放入香菇丁翻炒均匀，再放入肉碎继续翻炒，把肉碎炒至完全的变色，加入一勺酱油，一勺黑酱油，一勺蚝油，半勺白糖，一茶匙的盐，少许的胡椒粉，再加入一勺麻油，继续把它翻炒均匀，炒至肉碎完全的上色，加入少许的水淀粉，把肉碎炒至浓稠，然后就可以把它取出来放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就可以开始包芋饺了。取大约30克左右的芋头馅，把它揉成圆形状，再把它压扁，然后加入一勺肉馅，再把它密封起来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把全部内馅重复以上的步骤都做完。热锅倒入多一点油，炸芋饺的时候油一定要够热，油如果不够热芋饺会散开。油热之后转中小火，再放入芋饺，时不时的把芋饺取出来看一下，以免烧焦。把芋饺炸至像这样的金黄色就可以了，把它沥干油分，
香喷喷的炸芋饺就做好啦。芋饺这样做，外酥里嫩，馅料十足，口感鲜香酥脆。如果你喜欢，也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